初赵又廷，我记得他篮球火的时候有回来，这个应征嘛哈，选角。可是那个时候，那是他自己的决定，对不对？他喜欢，他已经跟妈妈谈清楚了。他说他想要试试这个行业。我是没有反对。那但是他妈妈从小，他们小时候他就告诉我，我不在家里谈我的事情。所以孩子们不知道爸爸是谁。到底是谁？只知道我在这个行业。因为我跟赵又廷私底下接触过一些，包括去蒙甲的片场，那时候在清水祖师庙拍戏的时候，我是跟刘嘉玲一块去探班的。然后我们就开始里面，完了之后说，这个阮经天跟赵又廷，你觉得哪一个会红？那时候还没金钟奖，他说赵又廷。为什么？他说这个演不演戏啊？他说你要看一个状况，如果一个人的脸哈，他完全没表情，都还有戏的时候，很有潜力。他说的是梁朝伟，他说的是。对，我就说你根本就是拿梁朝伟跟去比赵又廷嘛。梁朝伟躺在那不动都有戏，他连睡觉都有戏。他就说赵又廷绝对有前途。那我说不会了，今天也很好，那不一样。他说你要看着整个他的形。他说他没有表情都有戏，那这个是有能量的。可是各位别忘了，他篮球火是没有过的。没有选上的，也不是没有过，而是他的那个选择的角色，他自己也不会很认同。然后当然本来选了他一个角色，但那个角色他自己不是很认同，是吗？那个角色就是三个人之外的角色嘛。就配角嘛。对。那如果你是赵又廷爸爸，你同意吗？有点压力。对啊，而且那已经男四了，比较不好发挥。可是新人有什么关系 ？No。他老爸第一部戏就是男主角啊。你看这个还说不要用这种，我听起来都好大的压力，是不是？我已经快要怕了。我没有跟他讲这句话。我说这是我把他讲的那么简单，因为我不能讲太长，你这不然我一个节目要讲三小时。我是说人有一个命，就像您刚刚说的，有个气摆在那儿。我们选角的时候，其实我不要看你才艺。200个人，你们我都是专家。你这样瞄过去，只会脱颖而出。你来，来三格就可以了。现在我在看你的才艺，我在看你的表情、态度、说话的方式。那你痞子英雄的时候，因为是分量够重，所以你才同意他？也不是，我还没说完呢，就是说，我只有47分钟。扣子的第一次出道也不是第一男主角啊，寇世勋，对，狼熊也不是啊，可是第二部戏就是男主角，为什么？当我看完导演、导播都看到。他的表演，下一部戏就是他的嘛。可是多少人有这个机会？所以怎么可以不认爸爸？他已经把你都分析好了，真的。人不是有这样的爸爸，你是爸爸真的很棒哎，真的，我好羡慕赵又廷哦，有像你这样的爸爸，可以分析婆媳，讲一大堆这样子。所以我是你要选择。你这样子是骂你老公？对，你是怎样？什么叫半路认父亲？你国中那么叛逆，他还能够这么爱你？没有，我爸爸他是完完全用心的在教导，但是我爸讲话的方式他会比较属于就是军事化，没有，他讲的时间会拖很长，可能他的一个重点，他会选两个小时来分开来跟你讲。首先开始就人有分三种，上种、中种，还有一种是什么？下等。对，你知道下等，所以人不能做下等，然后再慢慢的半个小时之后再。我如果是你爸爸，我也会讲两个小时讲一件事情。可是因为我不是你爸爸，我会在3分钟讲完一件事情。哦，这叫意嘛？对呀，不是这样子，你死活关我什么事？对对对，对。第二句话，只有爸爸才会跟你讲两小时。他第二句话能接受，从他眼神态度知道接受了，我才会讲第三句真话。但是我爸那时候状况是有点微醺啊，因为他有喝酒，有些时候跟你聊。他也是壮胆啊，他也壮胆。那你国中时候的叛逆，当时遇到的风险是什么？对，其实在国中的时候啊，就是打篮球。为什么想要打篮球？就是因为我觉得我需要一个管道可以让我发泄，可以出汗，可以运动。因为常常在小时候求学的阶段，老师呢就会看到你的联络簿说，你妈妈是谁啊？是这样啊？那你爸爸是这个没错吧？我说对。那你明天叫你爸帮我签名啊？是联络簿还要分爸妈签，然后就是有点在这种状况之下，然后他会讲说，会特别叫我到旁边来，你现在上课都常常爱讲话哦，你不要丢你爸妈脸好不好？我们都很喜欢你爸妈，不要丢他们脸。然后我在小时候我就想说，我讲话会丢我爸妈脸，然后我不乖会丢我爸妈脸。我有一段时间有一个想法，就是会不会是因为我是你的儿子，所以你们也很爱面子？你不是爱我，是爱面子。很多孩子会怀疑父母对他的爱，就是你其实是爱我功课好，你爱我成为炫耀的一个工具。对，你不是真的爱我。如果功课不好，你还会这么爱我吗？其实
亲子之间会怀疑这样。其实应该是这样说啦，本来父母亲啊，我们常讲天下无不是的父母嘛，所以父母亲本来在看我们的小孩子之后，本来就带着很多他原生家庭的东西来了，所以他不见得是说他现在是对你有期待，代表说他真的只是看你期待的东西，他骨子里面说真的他认同你是他的血缘，那是没有毋庸置疑的，可是呢他希望你能怎么彰显那个荣耀，也就是孩子好，我还有你比我更好，好，那我这一辈子就没有遗憾。而且还有一种，其实父母亲大家都会这样。那一代的名人，他们可能会觉得自己小孩如果行为不好的话，他会加倍的那种内疚或者是这种处罚。听说你打人家，你爸打你了？